跟着司马波走了，再给他打一个，我来。喂，司马波，你好，我是小雪。哎呦，小雪啊，你到底在哪儿呢？是不是在罗毅那儿啊？我刚才也没敢问呢。对对对，我现在是在罗毅家，现在很安全。不过我要告诉你，刚才那个人还在跟着你呢。啊？哎。他们怎么还跟着我呢？我刚才挺不露痕迹的呀。哎，小雪，他们到底想干嘛呀？不会是想把我给杀了吧？应该不会，不过你最好把他甩掉，万一甩不掉的话，那你最近就不要来找我了。不好意思啊，司马波，给你添麻烦了。哎，你别这么说，小雪，甩不掉，我让他们见识见识我的手段。我还就不信了我。快就回来了，你不是说给人介绍完工作去跳减肥操吗？别提了，别提了，别提了，吓死我了！怎么了？别提我今儿有多惊险了，飞车跟踪，电影上见过吧？我今儿自个儿演了一出。我从头跟你说，找小雪那人，今儿堵到他们家门口去了。那姓于的啊，躲着他了。小雪啊，躲到罗毅家去了。我哪知道啊？我奔着他们家我就去了。这回他们到底真是走了？也不知道司马波甩掉他们没有。我就施展高超的车技，见弯就拐，见坡就上。
七上八下，左拐右拐，开的那叫快呀。给他甩了？没有，那敌人也不是吃素的呀。最后我灵机一动，叫了一车在酒吧后门等着，我从前门进去，从后门打车颠了，总算是金蝉脱壳了。我估摸着这帮人还守着我那破车在酒吧门口傻等呢。怎么样，有点智勇双全的意思吧？啊，哎呀，可他们怎么知道任小雪住的地方呢？说的就是，挺邪的。这姓于的和任小雪挺深的，哦，他们俩到底什么关系啊？不知道。谁呀？开门去。来了。嗨，是他带我们来的，没想到你也在这儿。我们俩合住，能进去坐会儿吗？不能。是不是屋里藏着什么人呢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哎，你就让他们进来看看，啊？没有吧？想上楼？行。我不跟你说过了吗？我不认识任什么雪，好不容易拉了笔保险，还找不着人了，我还不知道跟谁说理去呢。行了，别装了。你们两个，一个带团丢了任小雪，另一个紧急着去拉生意卖他保险，俩人还住一块儿，这世上有这么巧的事吗？你什么意思呀？说吧，任小姐给你们多少钱？你们二位这么玩命帮他，你这人怎么回事啊？我们俩就不认识了。我可以给你们更多的钱，只要你告诉我任小姐藏哪儿了。给多少钱我们也不知道。你不是没找着人吗？走吧。还挺仗义。你要是不走，我叫警察了。反正我是认准你们了，不找着任小雪，这件事情就不算完。你不是说没跟着吗？是那车吗？没错，就这车。得，改盯咱们了。不行，我得给小雪打一电话。喂，罗毅啊，我是司马波，我没甩掉那人。啊，真的？司马波说，那个人追到他们家，发现陆大红，现在不走了。喂，啊，我们俩现在谁都不能和你们碰面了。那小雪要有什么事儿啊，你就多帮帮她啊。这些你不用担心了，我会照顾她的。有一件事情我要问你啊，小雪家的地址和电话，除了你我陆大红知道之外，那个人怎么会打听到的呢？会不会是你介绍那个康律师告诉他的？啊，不可能。那一天就是了解一下情况，根本就没把地址给他。不是，你听我说。喂，喂，司马波，对不起啊，我知道肯定不是那个康律师。啊？另外，你替我向陆大红道个歉，都是我给你们找了这么多麻烦。嗨，这事儿啊，也不能完全怪你，你就好好藏着吧，我挂了啊，拜拜。不怪他，怪谁啊？
这雷得咱俩扛着了。哎，你要去哪儿啊？不能再麻烦你们了，我还是走吧。哎，小雪，你听我说，你不是自己出去找麻烦吗？万一他们杀个回马枪回来，你遇见了，你跑都跑不掉了，你还不如踏实的住在我这儿呢。再说，我不是一直挺老实的吗？可是，我怕影响你学习。不影响，我都是晚上看书，特有效率。啊，留下吧。啊。喂，哎，杨希，你好。啊，我正想给你打电话呢，我不能陪你去医院了，我有点急事儿。你让罗毅陪你去吧，行吗 ？I don't care。喂，hello， 罗毅，还没起呢吧？上午又没我的课，我干嘛这么早起床？那你陪我去诊所拆绷带吧，陆大红说他有事儿去不了了。OK。Oh no！ 对不起，我忘了，我今天上午已经约了人了。哦。早，一直在这儿麻烦你，不好意思，总要付出点劳动才行啊。欢迎劳动。做的不太好，你凑合吃吧。哇，不错，看起来很好看。嗯，好吃。嗯，你一会儿出去吗？嗯哼，有什么要帮你买的吗？啊，这几样东西，要是你顺路的话，帮我买一下吧。嗯哼。嗯，没问题。谢谢。Stop, sir. Wait. 干嘛呀你这？我问一个事儿，你今儿给我说清楚了。你是干嘛跟打劫似的？别碰我！我问你啊，是不是你把任小雪的地址告诉给刑局的了？谁？你说的谁啊？我不知道。哎哎哎，你装什么糊涂啊？任小雪你不认识啊？上次我带过来找你办移民那个，啊，他呀，我想起来了，他怎么了？我装什么糊涂？我是真糊涂。你什么都不知道 ？Of course not。你想想看，他那天走的时候给我留地址了吗？留资料了吗？除了一电话号码，什么也没留啊！我跟谁说去啊？你要真有心呢，你都不用要地址。什么招你使不出来啊？我使什么招啊，司马波？你哪认识的这帮乱七八糟的人，往我头上扣屎盆子？司马波，咱俩再是好朋友，你也不能到我的办公室这样瞎闹吧，影响多不好啊！杨希，
你怎么来了？啊？我怎么不能来呀？你看什么呀你？还不请我进去？文熙，快开门！怎么了？好，先进去再说吧。慢点。干我！哎呀，哎呦，这屋里有人呐！我还按了半天门铃呢。啊，他不方便开门啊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来，杨希，任小雪，她叫杨希。你好，啊，你好。我知道你就是那个方林，我叫杨希，我见过你。见过我？对，就在那儿。上次我来，他们仨都把我晾这不管，全都跑你那儿去了。所以我早就想认识你了。来来，先坐下说，慢点啊，哎，慢点，小心。啊，喝点什么？橙汁、牛奶、水都可以。哎，对了，罗毅，你跟我说约了人就是小雪吧？嗯。哎，你坐啊。我没耽误你们俩吧？哦，没有没有，怎么会呢？我没跟罗毅约。哦，你常来这串门啊？啊，对。来，喝橙汁。小雪在这边，没有朋友也没有亲戚。嗯。哟，罗毅，买这些干嘛呀？哎，这些你给我，这东西都是小雪的。是这样的，我这几天遇到了一点麻烦，暂时回不了家，所以呢，在罗毅这儿借住几天。借住？这些东西是我让他替我买的。哦，你住这儿啊？罗毅，你怎么从来都没跟我说过呀？你现在不是知道吗？还故意问。小雪，啊，来来来，坐下。你住他那儿方便吗？哦，挺好的。嗯，罗毅这个人特别热心。哦，哎，你要是觉得不方便，干脆你跟我住一块得了。我住的是学生公寓，咱们俩女孩住一块更方便。你瞎掺和什么呀？你给我请，我带你去诊所。瞎掺和了。正好，就许你帮着小雪，不许我也表示一下呀。你根本不知道这事情的严重性，她现在出不了门，哪儿都去不了。啊，这么严重的？那当然，走。小雪，你怎么了？走，我先带你去诊所。现在啊，你这人怎么说走就走？话还没说完呢。慢点。哎，小雪，你不用送了，别弄得我跟客人似的。啊、哦，很高兴认识你，杨希。我也是，咱们以后见面的机会多的是，是不，罗毅？对对对。再见啊。再见。行了，你不用扶着，我会走。慢点啊。再见啊，小雪。啊、哦，再见。慢点。再见。哎，你这是扶我，你还是赶我呀？慢点。你凭什么不让我跟小雪说话呀？你是不是心里有鬼啊？你怎么那么好事儿呢？我什么都不知道，能不好事儿吗？你不是知道他从国内逃出来，那个人追到他们家门口，他现在在我这儿暂住几天吗？那那人现在去哪了？改进司马波他们了。那他还住这儿不走？他不是怕那些人折回来吗？你也不问问他是什么来历，万一他是逃犯呢？万一他是被国家安全局追的人呢？你就这么为他打保票啊？我看他不是这类人。你看，你有什么辨别是非的能力啊？我看你呀、啊，是被人家的外表给迷惑了。你怎么变成这样了？人前一套，背后一套的。刚才在屋里，你不是对人家挺热心的吗？我那不是怕你惹上麻烦吗？我一个大男人害怕什么麻烦？呵，这话说的，真该让人听听。哦，是不是喜欢上任小雪了？胡说什么呀？谁胡说了？看你这样我就知道。你要真喜欢，也甭藏着掖着，你以为我多在乎？你要真跟他好了，我眼前就清净了。
儿给我停一下吧。干嘛呀？让你停就停呗。行。在这儿停就行了。你不去诊所了？谁说我要去诊所了？那你到这儿来干什么呀？我还不能有点隐私吗？哎，杨希，你是打算一直陪着我吗？我不陪你，你一个人哪行啊？谁告诉你我一个人的？不用我了。好了，你快走吧。我真走了。别看了也不该看的。老板，找我。于先生，你已经见过，他想跟你谈一谈。谈什么谈？这日子没完没了啊！大红啊，讲话怎么这种态度？哎，陆先生，咱们外边聊，好吗？那天你的同屋在场，有些话我不便说，所以今天特意来找你。就是为了和你开诚布公。大家都是有智商的人，谁也别把谁当傻子。我现在认定你和任小雪有关系。当然了，你可能有些苦衷不好说，不过你别担心，只要你帮我找到任小雪，我保证不追究你和公司的任何责任。我就当什么事也没有发生过。你要为此受到了什么损失，我可以负责赔偿。我真不知道他去哪儿了，他逃跑真不是我帮的忙。要没别事儿，我走了。哎，大红啊，你这是什么态度啊？老实说，你到底知不知道任小雪的下落？我真不知道。该说的我可都说了，我这么仁至义尽。你要是还不领情，就有点敬酒不吃吃罚酒了。好，你说说这罚酒什么味儿啊？嗯，当着你们老板的面，我可以明告诉你，这件事情我可要一追到底。如果任小雪真的找不着了，我要好好给你们算算总账。到时候就不是你吃不了兜着走了，而是整个公司都得遭殃。你恐吓我？我可以起诉你。哎，大红，于先生，啊，您别生气啊，千万别生气。有话慢慢说，有话慢慢说。走着瞧。于先生，于先生，千万别生气啊，千万别生气。你这是什么态度？你怎么对人家这种态度来？我怎么了？他什么态度啊？那凭什么我装孙子呀？凭什么？这个事儿不是你惹出来的，任小雪不是你弄跑的吗？你信他？大红啊，是不是任小雪给你什么好处，你还蒙的我？您要是这么想，我就没办法了。好了好了，这个事儿由我自己来查了，在查清楚之前呢，你先暂时不要来上班了。您这是想吵我是吧？我要是查清楚这个事儿与你有关的话，我还真不能用你。
行行，我自己走。哎，怎么着，遇到麻烦了？你要是现在后悔还来得及，我可以替你向你们老板求情，但你要告诉我小雪的下落。孙子，就算我知道，我也不告诉你。你怎么在这儿呢？你公司的事谈完了？完了，全完了。完了，陪我复诊去。你还没去呢。我这不等你呢吗？你以为混过去就算了？走吧。你扶我一下呀。哎呦哎呦，轻点儿。特别不乐意陪我去啊。不论你也得去，谁让你把我撞了呢，你就得负责到底。我这才让你跑几次，你就拉脸子给我看，嫌我，你当初甭撞我啊。你有完没完啊？啊，我可什么都没说啊，你能不能安静的待一会儿啊？告诉他我烦着呢啊。哭了怎么？啊？哎，能不能不哭了？我错了啊，我错了啊，我心情不好，你知道吗？就为那几句话你就哭成这样啊？是不是有人欺负你？哎呦，你别老摇头啊！你不说到底怎么回事？啊？哭哭啊啊！哭吧，真的哭，没够啊！谁都不管我，谁都不愿意陪我去诊所，那么招人烦吗？你招人烦，你招人疼啊！招人疼。我今天不陪你去呢吗？嗯，我都没说你。那是谁？嗯，我知道，罗毅，是不是？
还没陪你去啊？啊？嗯。他说他有事，其实他想在家里陪任小雪。那怎么了？没怎么。没怎么，你没怎么，你哭什么呀？那他们两个在一块时间久了，不就怎么了吗？妹妹，你想太多了。我又不傻，我一眼就能看得出来罗毅喜欢任小雪。你说我怎么说你？你说当初罗毅那么追你，啊，你不理他，人现在奔别人去了，傻了吧？被闪着了吧？嗯？你知道你这叫什么吗？你这叫失恋。我又没跟他恋，谁失恋了？行，你没跟他恋，那确切的说，失落，有点失落感受。嗯？我怎么觉得你那么幸灾乐祸呀？谁幸灾乐祸？你，我这不开导你吗？那你说吧，听着呢。你啊，这样，回家呢，好好想想，到底喜欢不喜欢罗毅？如果喜欢，你就跟任小雪死磕，把罗毅夺回来；如果不喜欢，拉倒，回家洗个澡，睡一觉。第二天早上一起来，把门一开，哎呦，成千上万的小伙子啊，排在你们家门前。排在最前面那小伙子是，哎呦，谁啊？陆大红。你没戏，你是有妇之夫。谁有妇之夫？我还没结婚。那也差不多了。行，差不多。哎呦，真是的，为罗毅至于吗？谁至于了？我就是心里有点别扭。哟，你说我。还大肿脸充胖子啊啊！讨厌陆大红，你讨厌！行行，不讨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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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说了，不说了。不过别说，你倒真挺会安慰人的。那当然了。哎，去哪儿了？嗯，我知道了，咱们回家。去诊所。知道，知道。
上哪儿去了？这么晚才回来？陪杨希呀。又是送饭，又是兜风，还随叫随到。你可真够孝顺的啊！我这是尽义务，懂吗？我看杨希对你挺赖的，你可别让义务砸手里啊！什么砸不砸的？他心里不痛快，我安慰安慰他呀。行，你可别光顾着下药安慰别人，当心药下大了，容易出医疗事故。杨希怎么了？还不是因为罗毅吗？他跟小雪住一块儿，杨希心里不舒服呗。能舒服了吗？孤男寡女，血气方刚，给关一屋里了。本来这小罗就冲着小雪使劲呢，现在好了，可算是逮着机会猛趁人之危呗。怎么了？你闻，哪儿那么酸呀？哪儿有一股酸味儿啊？你什么意思啊你？哎呦，你啊，搂着点啊，小心，白忙活。你怎么知道我就白忙活？公平竞争，谁怕谁呀？他就你啊，啊，长得跟大猩猩似的，你拿什么跟罗毅比啊？你这叫以貌取人，不对，知道吗？那你说说，你哪儿比罗毅强？哎，我总占一专一吧？是姑娘你都专一。我没得罪你吧，陆大红？你有什么不顺，你别拿我当出气筒。哎，别提了，姓于这孙子到我们公司一搅和，哥们工作丢了。真的？他诚心报复你呢？这孙子瞎搅和。大红，你别再上火了，跟这种人犯不上啊。哎呦，别劝了。哎，陆大红，大红，大红，嗯，你过来。怎么了？没了。什么？这人都没了。真的，真没了。是好消化。你这口气啊，跟我妈一模一样。我还以为出国之后就听不到她唠叨了，没想到这两天被你续上了。你女朋友不唠叨你吗？女朋友？谁是我女朋友？杨希不是吗？啊，对不起啊，我不是想打探你的隐私。没关系，我只是对女朋友的定义比较模糊。你能告诉我要什么样的感觉才叫做女朋友吗？那当然是你为她心动，被她吸引，爱她，想照顾她，和她在一起的时候觉得很开心。我跟杨希挺合得来的，在一起挺高兴的，只是离你说的这种感觉还差点距离。
你这么说，人家会很伤心的。嗯，他才不会呢。你要到处说我是他男朋友，他一定不乐意。看来你还是不太了解女孩子。女孩说话有的时候会比男孩多拐一个弯儿，所以呢，有时候他表面上的话，你最好不要相信。那你呢？你说在表面上的话，你也不要让我相信吗？我早就不是什么女孩子了。你才多大呀？怎么这口气像经历了百年沧桑似的？这跟年龄没有关系。如果你想让我知难而退，也用不着在我们之间画上代沟啊。什么代沟啊？你是不是该去上学了？这么早？喂，喂，我是司马波。司马波，你怎么上我这儿来了？我来看看小雪。有人跟着你，你怎么上我这儿来了？有人跟着我能来吗？快开门让我进去。蘑菇蹭蹭干嘛呢？哎呦喂，吃早饭呢，小雪。你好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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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着你全虚全眼的，跟从前一样啊，我就放心了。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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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坐。怎么回事啊？啊？你确定他们没跟上来？我早上出门的时候啊，他们就撤了，一路上也没人跟着我。我估摸着啊，他们是跟烦了啊，敌人也是人嘛，对不对？哼，你也太冒失了，万一是他们玩的花招呢？你当我傻呀？我一路上留心观察，确实没有危险我才敢来的，难道我就不怕小雪被人发现吗？是不是小雪？怎么样，好几天不见，过得还好吧？挺好的，谢谢你。你看我给你跟陆大红找了这么多麻烦，我一直想找个机会向你们当面道歉。千万别这么说。小雪啊，再大的麻烦我跟大红帮你扛着。罗毅，你是不是要去上学了？别晚了。走吧，孙马波。你先上学啊，我跟小雪聊会天就走了。哟，这粥可真够香的，是你做的吗？嗯。能给我来一碗吗？啊，我给你盛。我来，我来，我来。小雪。嗯。那我走了。走吧，走吧。这粥可熬得真好啊。来来来。嗨。把它埋在山谷。
我开满的旅途，他却陪着我说了一路。